维修手机会存在风险吗？出现了风险，应该是谁来承担这个责任呢？相信这个话题也是我们日常在维修手机的时候比较关注的一个问题。收到同行粉丝发来一台苹果12 Pro 寻找荣哥求助，原因是自己更换了后壳玻璃后，手机居然没有了信号。我们先查看手机是没基带还是没有了信号，因为不同的故障维修的思路也会不一样的。打开关于本机，串号和基带部件也是有的。拨号键输入指令米井06井，设备的信息是无法显示的，说明手机确实存在了没有信号。还是安装 SIM 卡测试一下吧。把原卡打开，原卡是存在了鼓泡的状态，更换一张好的 SIM 卡测试，果然是无法搜索信号的。我们也尝试在4G 与5G 之间测试，依然是未能搜索到信号。查看到中程框上有明显的磕碰裂开了，这应该是一台摔得比较严重的手机。显示屏打开，里面居然还残留着很多玻璃碎片。据粉丝的描述，手机是因为摔坏了后玻璃，需要更换后玻璃。自己也测试过，信号没拆玻璃之前是好的，把后玻璃更换后测试，居然就没有了信号了。因为是新款的手机，自己在更换的时候也非常的小心，没想到居然还是出问题了。希望荣哥一定要修复好来，本来换后玻璃收的费用也不高，如果不能修复好，自己就得赔板子或手机了。不过对荣哥的技术非常有信心，相信一定能把它修复好来的。在日常维修，我们也会遇到这样的情况，毕竟无论做什么，风险是肯定存在的，也很能理解这位同行粉丝的心情。我们也会尽力而为，为你减到最低的损失。那么这一台12 Pro 究竟是换后玻璃损坏的，还是本身重摔存在的隐性风险呢？把主板打开，主板非常漂亮，也没看到主板有弯曲的情况。因为是换后玻璃出现的没信号，我们拿了一套好的12壳子总成测试是否尾排的故障导致。12跟12 Pro 的尾排是可以通用的。装好配件，显示屏测试，输入米井06井。设备信息依然是出不来的，这样确实是主板导致了没信号。接下来只能分层查看了。12系列后，苹果贴合采用回了高温吸浆，我们需要用刀片在主板边边将吸点慢慢分离开来。这一个步骤，无论是控温还是刀片在走位，需要非常小心，不然很容易把里面的芯片拆坏。主板4周焊盆点走完，板层就可以轻松的分离开来了。主板分离开来，脚位也没发现有异常掉点的地方。因为是重摔的机器，中层上下层贴合焊盆经常会出现脱焊的情况。我们先尝试把上下层重新贴合测试，先把下层吸点脱吸处理干净，再把上层脱吸处理干净，重新给下层直上吸浆。把上下层贴合好来，再次装机测试，查看基带也是有的，拨号米井06井查看，依然是没有设备信息。那么故障点并不是上下层脱焊了，只能继续把板层分层，因为信号的部分上层和下层都占据了信号上的通路芯片，到底是上层还是下层出现的故障呢？对于维修来说也是比较难判断的。以往苹果11的信号通病，供电线路短路也会导致没有信号的。我们测量了上下层板层信号线路供电，并没有发现供电上的线路出现异常，只能把下层重点测试了。当我们测量到下层板层下部分信号连接点的时候，测量到多个角位数据组织都为 OL 炉，查看了板层也有轻微的裂缝，只是轻微的缝隙，所以观察也是相当的困难。那么故障点应该就是出现在板层下部分的中层框与主板断开了。在日常的维修，我们会选择搬移下层的处理，但这一台12 Pro 是同行粉丝亏钱维修的，我们为了帮同行粉丝减低亏损，只好尝试修复板层断点了。打开板层图纸查看，下部分有线路走线的总共有18条线路。接下来我们需要把断开的角位重新连接起来。首先查找到第一个角和第二个角线路通往了功放和射频 IC 上，先把靠最近的小功放拆下，测量了2个角点的通路，果然是断开的。在芯片焊盆处飞出铜线连接回断开的角位处。
把第1条和第2条连接好，往下继续检查，查看了3角、4角、5角都没有通往芯片的线路，没有相通的线路，我们是不需要接回的。查看了第6角通往了一个小电阻上，测量的电阻与角位是相通的，能连接起来的我们也不需要接回。查到了第7角是通往了功放芯片上，测量数据是断开的，把功放拆下，除隙处理干净。在芯片的焊盆通往板层对应角位飞出铜线，飞回断开的中程框角位上。因为后面的角位很大可能也通往了相同的芯片上，把拆下的芯片先不要安装，飞好第7条线路。继续查看了第8条线路，果然第8条角位也是通往了功放芯片上的角位，与板层框角位也是断开的。继续飞回线路。查找到第9条也是断开的，继续飞回。当查找到第10条线路，这条断开的居然是在射频芯片上，拉开的距离也是比较远的。焊点上的板层线路也是通往了第8层，再到射频焊点上，我们只能把射频拆下，飞回线路。射频拆下，焊盆除隙清理干净。从射频角位飞出铜线，飞回断开的板层焊点上。继续把第11条断开的线路飞回。测量了其他7个角位线路都为正常，也测量了周边2边的线路，终于也没发现断开的角位了。最后总共飞出了7条断开的线路。在这个测量和飞线的过程中，我们足足花了2个多小时，希望花进去的功夫不会白费吧。最后把我们拆下的功放和射频重新直吸，安装回主板上。装回芯片，测量了角位数据组织，全部也恢复了正常。最后把上下层贴合，再一次装机测试。拨号米井06井，设备信息终于回来了。装上 SIM 卡测试，5G 信号也恢复了正常。为了给同行粉丝能把损失减到最低，这一波板层操作历经了8个多小时，还好功夫不负有心人，终于也修复成功了，也算是能给粉丝给自己一个交代了。面对重摔后的手机，在维修的过程中，风险是绝对会存在的，包括勇哥在日常维修也会遇到。那么我们怎样才能尽量的把风险减到最低呢？这个需要一定的维修经验、手法和存在风险的评估反馈，才能减低我们日常维修的风险存在。就以我们手上这台12 Pro 为例，因为手机是重摔的，而同行粉丝刚好在连主板都没拆下的情况下更换后玻璃，却导致了主板没信号。但没信号并非是因为换后玻璃而损坏的，而是重摔的板层已经有分裂的角位，无论是有没有更换过后玻璃，在继续使用的情况下都会存在没信号。只是刚好这位同行粉丝碰上了存在隐性风险的主板，没有跟客户告知风险的情况下维修，只能是自掏腰包把信号功能维修好来了。这也是为什么我手机来的时候是好好的，到你手上就坏了的原因。